哎呀，有救了，有救了！用了半个月的时间10万斤扎克萝卜终于找到出路了。亮亮，你们还没收好啊？车马上都要来了耶！对了，今年这扎克萝卜多，新鲜是白的都不要放进去哦。看嘛，它还是红的。就是，它没是红的，没有白的。车来了。切好上车。好。好，1、2，切。亮亮，你的萝卜全部都是切好了堆到路边边的，是不是？啊，那个哈哈车子过来了，都拉起走。有人喽，有专门派的有人来捞。亮亮，你们看到起哈，那袋我都给你扛起走了，弄不完的，明天后天还可以来，车子还要来拉。好，哎呀。亮亮，你们都看到起哈。亮亮，你赶了几只丑小鸭？是我哈。这儿也还有好多斤嘛5000多件。那还多，还有我还有。还有我上还有几块。你姓苏，他只要不累都得行。170了，接到。还通不？师傅的孩子都染成了胭脂颜色了，像红的绣花儿了都。啊！那个做成整个进去。你不？你好的话呢？这一次萝卜运气走了，心头都大，10了哟。记到277。277，要得豆豉碱，心头火了，发不得手啊，要得。那会儿把那些收了都不交了，个个都不交了。他们那前头还有几家嘛？他扯起来的吗？扯起来的是那边的啦。都往那边走哈。那边走。要得要得。我来这们这差不多了。先过去吧。6千2把大的。所有的那些裂口的全部都拿来称了。切。走。还抬2包嘛，那还可以怼哈，那儿还来包。那就3。还是差不多。记称头莫记多了哟，少点没问题。拽都拽不脱呀。白萝卜我宰1分吧，1分吧丢我扯1000多斤。那个产量是好。那现在打开看。价钱不当好不？那都不该用多人哦。耶，师傅，你走模特步吗？轻松愉快的都上去了。看你算对头不？7、8。那个不马上把那边拉了，都做下一家了哦。还要撑到2会儿。啊，走，走嘛。上来到不？哎呀，那辆车拉了，都松活了，他们也不慌了。对头，那些裂口萝卜处理了。哎呀，小车子来了哈！再转一道。哎呀，转一道。又只有那车了吗？那下头拉不到哈，得转上来，好麻烦。在那下头拉上来的哟。1、2、切。切。嘿。粉红色的。辛苦你们2个嘞。1、2、切。今天的车又是满满当当的了。啊，扎扎实实的车。呵。
头顶的太阳燃烧着青春的余热，它从来不会放弃，照耀着我们行进。寒冬不经过这里，那只是迷雾的山林。走完苍老的石桥，感到潮湿的味道。翻过了青山，你说你看头顶斗笠的人们，海风拂过椰树，吹散一路的风尘。我帮你拍，你要拍照是不是？他把这个染花轮吗？哦，染龙轮，只拍染龙轮。好，好，得行了。好，拜。终于搞完了。翻过了青山，你说你看头顶斗笠的人们，海风拂过椰树，吹散一路的风尘。这里就像与闹市隔绝的又一个世界，让我们疲倦的身体在这里长久的停歇。灿烂的时光是我们的时光。哇塞，这儿卖菜太疯狂了，10多分钟的时间都卖了1-2000块钱，勤劳的羊儿有米吃。你看看叔叔娘娘他们好热情，现在是凌晨的5点多钟，叔叔他们4点多钟都跑到那边来等钱了。那位叔叔今天分到了第1名。我早上来6点半，他几会儿来都样都没得了。我在那个上称，一个一个的称。5斤3两，那只母鸡也来302，叔叔。拿的。好，收你300块钱。好，叔叔的了清了。好，高高兴兴提回家。哎，那个有1年多。咦，那只母鸡儿重，那个母鸡有6斤。咦，那只怕是第1名了，那个肥。别动，母鸡要温顺些。好嘛，公鸡。叔叔的是150哈，要得我先把你钱收了来，对头了。好，师傅慢走。多点都没得。都是鸡，你们都喜欢那个。好，亮亮的2只，给你放这儿哈。6斤1两。好，它这生蛋。那是5斤1两。哎，跑了。半路上来乱我，哈哈哈。装得到。好，那得行。好，进去。好，这样哈。哎呀，咋做了呀？哎，把鸡放到它的肠去。叔叔第1名来，搞成了最后1名成绩哦。2只嘛来，给你妹妹买了一只啊。9斤7两。咋了，叔叔你又遭抢了？给哈我给娘娘称了来嘛，桃姐。得了的，没得哦，姐姐没得了。50个鸡蛋呐，要得，你数称多行。你的是好多嘛？好，要得。40个，哦，20个呀，哈哈，你还说多了的话就亏了哟，哎，你带那个太方便。那个鸡9斤1两，那的40、30。好不好提哦？好好好，要得，拜。我那个52的，刚才是这黄的。2块。52的。对，52，好。是吧？清了，对，料清了。没得，留不住。先来先得，他们都抓了姐姐的黄桃。好嘛，姐姐不好意思，那个鸡你没买得到。我买来了几个礼拜了，都没买到去。梨子啊，卖肉那个地儿来的嘞。哎呀，周呀，谢谢你，兄弟，谢谢你。慢点，很高估计。哎呀，娘娘这里不得行，那个鸡是他给了钱你的嘛。那给你说。我以后把那个鸡上你牌写个牌牌，表示那个鸡就是你定了的了。我娘娘一只母鸡，然后那个大公黄桃，我马上倒给你们学。有25的，有30的。30。来嘛，娘娘。一个都有半斤的样子。我不可能走路。来，姐姐。
不好意思，娘娘让你白跑一趟，汗都给你流起来了，竟然给别个留起的，放到边边藏起。梨5块钱一斤，葡萄没有了，昨天带来的葡萄，不用说，姐姐。看嘛，叫锦绣黄桃。梨子好像梨子5块，你也看我的视频呀？好可爱呀，来的5个梨儿哈，15。我再送你一个桃子，要拿着，要。谢谢你了，谢谢啊，不谢，我觉得你好可爱呀，好乖啊，拜拜了。哎，不是，另外还有一个人他要，姐姐她是要的5斤，还在里面跑了几次了，今儿终于拿到了，结果还是捡了个漏，是那个姐姐她确实是要5斤，好捡了个漏，还买4个哈，好，来，妹妹在这边来，马上好，妹妹，你在这边来数一下看一下有没有坏的走，留不住，真心留不住。跟你说嘛，那个有几个叔叔他们4点多钟都跑到这儿来收起了，有25的，有30的，有35的，看年限。那个单给别个留的，捡了10个鸡蛋留的的吧，娘娘。哎呀，我要10个嘛，下回又来买。梨子5块，那种黄桃是8块。月底都有新米了，今年的新谷子都打出来，都可以吃得到新米了。哎，寄到的公鸡，那个整我把钱就退给你啊，看是再下个星期来了哈。哇，谢谢你的大度，微信里面还有100块钱。不得行嘛。那个黄桃呀，5块钱啊，不，8块钱一斤。谢谢你，你还给我们一人分开的呀？我分开的。桃子，好，谢谢。2个针。开玩笑。啥子东西嘛那是？包包噻，腰包那个的。要得，大钱都装里头哈。零钱、角角钱那些装对的。就是刚才我去忙到那里去啊，那个桃子没顾得上，它在里头趴都可能胖伤了。你尽量你检查仔细哈，那个鸡是给别个留的。你仔细看，害怕遭他们煎蛋的时候胖烂了。今天我说早点来还是来没得了，蛋没得了，尝看嘛。好平衡5分，谢谢啊。它有很香的那个桃子味儿。不要了吗？好，收到了，15块钱。梨子5块，那个梨子它咋称？就是对头，你数一下哈。妹妹28桃子，已经7两。看嘛，对不起，今天我那个鸡留都留不住呀。1.7乘以8噻哈，13块钱。哎呦，谢谢你，你帮我称桃子啊。对啊，今儿背了2杯桃子来，不赊钱。刚才没有照顾得到桃子，好多都是恩伤了，找他们哈过来的遭哈烂了。2斤3两，桃子2斤3两。要升值了。绳子没得了，昨儿卖了1天都没得了的嘛。绳子太难包了。好，慢着哈。好吃，他们那个我都没米钱了。非常的好吃那个。就是桃子14块钱，亲你。我加一个，我2个尽量你们过去。好像刚刚跟我说的28的嘛。哎，28，我以为你也拿了梨子的。对，你只有桃子28块钱。桃子，好嘛，锦绣黄桃好吃，这种胖伤了给你们算便宜点嘛。就是嘛，今天8点钟还没得，东西都卖的差不多了。鸡拿起来真的找留不住，拿起来10分钟那些人都抢了，都买了，太卷了，叔叔娘娘些。我想在那把鱼，我都没看到他们桃子，我说的。哎，找我哟，谢谢。买了个鸡哟喂。尝一下。好甜哦。可以啊。哎呀，这么多好。哎呀，今儿都买到个梨子。
好，师傅慢走，现在都只剩下那几个遭摁上的桃子了。8点钟都还没得东西卖空了。老师还剩下一只鸡，那只鸡是给别个留着的，还要等到一会儿他来取。啊，剩下最后的任务都是等到那个顾客来领鸡了。没拿米，米呀、没有了。那个姐姐，那个米你可以到就是月底就有新米吃了，就是今年的新稻谷打出来了之后就有新米吃了。吴姐，吴姐你来哪里？遭不住哟，好多人看到他，好多人都听到他，下次再也不敢留了，快点儿。5斤76两。还跑不了。没有了，没有了。重庆的娘娘热心肠是名不虚传的，看送一个包包，还附带包子。今天下一个早班，现在是8点10几，东西也全部卖完了，就到了最开心的时刻。今天的100元现金收了好多呀！哇塞，今儿卖菜太疯狂了，10多分钟的时间都卖了1、2千块钱。开心时刻，今天的营业是卖了4000块钱，都太回村儿。今天卖的仓促又高兴，回村了。开摊了，今天来到重庆江北最有烟火气的市场摆摊。了解好，没吧？10块钱一斤。我吃一斤，好的。只吃10块钱哈。我说着嘛，说个半斤嘛，闻到没有？吃15块钱对不对？行嘛。好，你称回去告二他嘛，你至少你都晓得那是不是正宗。对。鸡蛋，你看我那个那是煮熟了的，你要不要尝一下嘛？不用。很多年轻妈妈都会选择那种6颗鸡蛋给小朋友吃。因为今天终于上来，我终于是碰到你一回。啊，原来是，哈哈，谢谢。土鸡蛋是否？我还寄生的6颗土鸡蛋。不是，是鸡蛋。6颗土鸡蛋是否？干子吗？农家红烧粉要不要看看嘛？20块钱10个。对，你看我那个敲一个给你看嘛，那个。很多年轻妈妈都会选择那种鸡蛋给小朋友吃。谢谢妹妹。鸡蛋就是对，那个肉是没有煮熟，那个红烧粉闻得到味道，闻得到正宗的红烧粉味道。又搬家，走吧。哇，看下嘛，那是6颗鸡蛋，6颗来了，对，土鸡蛋好吃，它的胆固醇含量低。那个鸡蛋全部是山上散放养的。有些只要是真粮好，就是吧，有的是假的嘛，都不敢买，如果买得多的还可以。那天我那个是煮熟了的，给一个给小朋友吃嘛。乖乖，我的乖乖。我数了是20个，哦，你数了20个都是20个嘛？你数下吧嘛，我没说真了，我也不要，你数也不要过来。啊，你数了就行了，娘娘。没有了。卖东西是不是要讲风水哟？看来那个地方是个好位置，一搬上来，我的鸡蛋一到位都卖到还是那个几个了。我们啥子蛋？啊，6颗鸡蛋，6颗鸡蛋。没有。
没有，没有。新的话你摇它都那个没有。跟你说的红汤嘛呀。要不要看一下我们那个红苕粉嘛？红苕粉我还有。哦，好的。120个鸡蛋卖空了。耶，太阳都出来了耶！来买鸡蛋，哦不是，没得鸡蛋了，红苕粉还要努力耶。看一下农家红苕粉嘛，师傅。正宗的农家红苕粉。鸡蛋没得了，农家红苕粉。对头。贵州好的是吧？10个人。嗯。要不嘛？成斤好的。要不要我买点？哦，谢谢。给你算一下不？好的，谢谢，慢走。买红苕粉嘛，正宗的农家红苕粉。姐姐来看一下嘛，正宗的农家红苕粉嘞。多少斤吧？看嘛，10块钱一斤。我们那个红苕粉10块钱一斤不贵，跟你说嘛，很纯，100%的纯红苕粉。哎呀，不贵了娘，你闻一下它的味道，然后还有就是用手去捏它，你都能够感受到它的红苕粉的品质了。它的味道嘛，闻得出红苕粉的味道。还有就是你用手捏嘛，一捏都散了。不是100%真的，我不骗你。在农村待过的都晓得哈。看下农家红苕粉嘛，算你20。这是啥子吧？红苕粉，哎，农家的红苕粉，纯红苕粉，100%纯的。啊，姐姐慢走。不，他个人打的，我晓得。网上你称两斤。网上我都看了这。哎，红苕粉，10块钱一斤。你闻它的味道，你都晓得它是不是正宗的红苕粉。好，是不是？那就不，我10块啥子钱钱？红苕粉10块。哎。那你每个月？我手上全部是那个粉粉，来娘娘。买了5斤。鸡蛋卖完了。哎，鸡蛋卖完了。还剩3斤。不慌，叔叔，你不慌。我称5块钱的。好不容易碰到他了。你称好多呀？称2斤哈，娘娘。还给我称2斤。没得了吗？再买3斤哈，5斤。你来看嘛，那正宗的红苕粉。我看得到。好，谢谢。哪卖的？好，慢走娘娘。哪卖的？10块钱一斤，你捏都散。还有就是你去闻它的味道嘛，10块钱一斤。对头，还有就是你拿起去煮滑肉汤，它一点都不滚汤。糟了，15块钱。15块钱都15块钱嘛。哦，那就把100还给你哈。有100没有拿吗？拿了吧？没拿。你记不得你又拿100，你就亏少了。到了。多少钱？15块钱。我们不得乱来。对的。哎，没得了，哎，我称2斤嘛，没得。没得了。称得起不？真的嘛？哎，好，收到了。好，娘娘慢走。称2斤倒一下。好了。喂，谢谢你，慢走。哇，嘿，那个位真是风水宝地啊！40来斤红苕粉在这儿，最后还剩个点了。卖东西真的很神奇。我没得子了。叔叔不卖了噻？哦。正土的红苕粉，最后还剩个点了。收摊了。之前又到了最开心的时刻。今天120个鸡蛋，40斤红苕粉全部卖空，一共卖了600多块钱，开心，卖空了就是最开心的。师傅，最早那班公交车过了没得？过了。啊，过了呀。
我晚了2分钟都，哎呀，糟了，完了。师傅啊，他都过了，哪会都。勤劳的羊儿有米吃。现在是6点07分，今儿成功的把第1班公交车蹉跎了。哎呀，媳妇儿，今儿早多睡了10分钟，把进城的第1班公交车蹉跎了。准备来了哈。坐福林的车蹉跎了，那段时间钱好不好找嘛？不是不好找，不好找。那就慢慢来。好找啊！好，我摆这个位置。1,800，不好卖，找的多，不好卖，1,800。1,800呀？哎，把卖了。在我们镇上卖那些农家货，竞争是相当的激烈，所以说我都想拿到福林去卖，结果今儿车又赶脱了。我们镇上的菜又进入了1元时代了，看嘛，红苕1块，山上的野小菜1块钱一把，婆婆的白菜1块钱一把啊。哎，1块钱一把。冬瓜1块，那个藤菜呢？那个青菜卖的几块哟，娘娘？1块钱斤。那样一把1块钱，太便宜了。还没得人买的哟。没得卖，婆婆你开张没得？没有啊。我们镇上的菜严重的供大于求，卖菜的人比买菜的人还要多。买野小蒜1块钱一把，你选嘛，选那种我捆得不漂亮。差不多的个。慢着哈，姐姐。终于开张了，卖了1块钱。卖的1块的嘛。那个红苕放得师傅？放很久都放得。娘娘那个1块钱一把，野小蒜，我们昨天自己在山头去敲的，还不香啊，那个香哎。今年天干它都长得不大。少点嘛。1块钱啷个少嘛？1块钱都没法少了耶。野小蒜1块钱一把。好，娘娘慢走，慢走。这个才卖得慢了，8点半，收入了2块钱。钱包找。买小白菜嘛。买嘛。该开个张，婆婆还没开张。好，慢走哈。好，要得拿2把。要1块钱吧。那个不？不要。姐姐负责买菜，那师傅负责付钱，爽快的付了就走了，2块钱都收。哎，好。那个香得很，刚才卖了一个大野物，5块钱。9点钟了。这个时间段才卖了几块钱，红苕张都还没有开，那个市场有点恼火也卖起，香，1块钱，8块钱一把呀，啷个降价了哟？师傅能买野小蒜？1块。盛点回去吧。自己去敲的身上。拿2把吗？哎，好，装在一起。8块，好。好，慢走，姐姐。放到超市里面香得很。好，慢走。一把呢？1把1块钱一把。来1把呀，好。来，好，慢走，美丽。收了呀，姐姐。哈哈。叔叔，你红苕好不好卖？不好卖呀。我的红苕还没开张，我都准备收回家了。谢谢，慢走。哎呀，收起回家了。明天拿到福林去卖，再也不敢睡懒觉了。哎呀。
手摊儿红烧。今儿买得最开心的时刻了，一共卖了20块钱。啊，好重！还要走走喽？走了，不要走了。